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我十七了，祝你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Say to you。我是魏源，许个愿呢，快许吧。唱完歌曲呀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我来许个愿。感觉好快啊！上一次我们在公司过生日是什么时候？是去年的这个时候。是你过生日吗？先许愿。对啊。啊？把灯打开吧，我要来。我觉得今年这个生日过得特别的，我说今年这个生日过得特别的奇妙啊。我们去年我和小宋也是在这儿，还有那个亚翔跟刘晓文，然后呢，我们去年是在那边，结果今年呢，我十七岁的第一秒钟，我就在飞哥的办公室，在我们李总的办公室里。飞黄腾达呢，我感觉整个人的气质都不一样了，好吧，应该十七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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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好了，祝我自己生日快乐，终于谢谢亚轩，终于跟我同龄了，两位，我又和亚轩哥哥同龄了。